刷野，瞎子刷野。我又不是玩打野的，你们还让我玩个瞎子干嘛？兄弟们，你们让我选露露就算了，你们让我选露露，我就秒选露露，这可以就。你们还让我选个瞎子啊？妈呀，我好久没刷野了，好吧。Nice 2分40秒。蓝蛤蟆散狼 F6， 你说怎么只定义刷野？别装了，什么别装了？我是真不知道，好吧。我这一个礼拜，兄弟们，我微博什么都不看，大哥。妈呀，我看微博全都是露露跟凯玛，还看个屁呢，大哥。我看了微博，就是因为刘青松突然在微博上发了一个东西，跳那个微博，然后后面什么，我妈妈爸爸都跑过来都问我，怎么你退役？我怎么不知道呢？你明年要退役吗？韩国那边有个那个新闻，主要是那个他们媒体就是乱搞事，你们知道吗？他们发了都，我在怀疑是不是刘青松不想跟我打，所以希望我退役，就这样发一条微博，就后面我那个，我真的是兄弟们，他前面啥都没有说，我都不知道他要发微博，他突然发了微博，我现在打死他这个人。哎，我的号被冻结了，嘿，好可惜啊，我韩服被冻结了，兄弟们，没办法这个。哎，这么难的东西，为什么你们让我做呢？这，哈哈，这个也被冻结了，完了，我的号全都被冻结了。会去陪练团吗？什么陪练团的？哪有陪练团？没有这个。不是，我去了我那里干嘛呢？大哥，玩个露露卡尔玛吗？陪练团他们肯定会找一个比较厉害的人。你在基地打还是在家里打？我肯定在家里啊，我干嘛在基地呢？我被刘青松那个刘松叫我滚，他说不想看到我，他说不想看到露露，他叫我滚，所以我就回家了。刘青松不是发微博了吗？说谢谢你。不是，妈呀，就是因为刘青松那个微博，别人都觉得我要退役，你知道吗？玩不玩？确实。